各位朋友大家好，各位主内弟兄姊妹平安，大家好，欢迎来到浩然信仰与人生频道。那么我现在呢正在做一个系列视频，这个视频呢就是圣经到底是讲的什么，你可能前面已经听过我几讲啊，非常感谢。然后呢我现在呢已经讲到了这个43讲，现在下面要讲第44讲。那么这个第44讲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这个第14讲呢是我在祷告思考以后有新的所见。 OK， 那么第44讲呢我们讲的什么呢，就是基督徒和高尚的人要过信望爱节行的生活。那么呢我们知道基督徒啊，平常我们讲的是高贵这个品德啊，我们的生活呢就是信望爱的生活，但是我感觉到这个信望爱是不足的，那么有缺陷的。 OK，我想呢把它应该加上一个节啊，就是圣洁。那么呢还有呢我们要行啊，不仅要信要爱，要信要望要爱，还有呢我们是行动家行动者。 OK， 所以基督徒呢如果能加上这个节和行动啊，我们的生活就啊就是更加啊这个讨神喜悦了。这也是这本圣经啊它啊一直被忽视的，但是是极端重要的两大方面啊，两大方面。那么呢这是我在这个一直在这个祷告的时候，然后这个牧会啊有个7-8年吧，不长啊，然后悟出这个道理啊，这个圣经啊。那么呢这是我需要推动啊，这个让这个如何让这个让我们这基督徒让这个理解圣经的人真正把圣经的本意啊，圣经神啊通过圣经到底跟我们讲的道理，这个百分之百，就我们过去啊只讲到了60%，而另外的40%，核心的非常重要的给忽视的，尤其这个行啊，尤其这个行。那么呢特别这个保罗神学强调这个信，然后通过信呢把这个道给行出来。 OK， 但是呢我们基督徒信望爱这三大方面没有特别强调这个行。 OK， 那么在这个信望爱是吧，这里面呢还有啊这个我们人啊基督徒和非基督徒强调一个重要的不区别啊，就是圣洁的生活。而这个圣洁这个节这方面圣经呢其实呢一直有这个贯穿在里面来讲呢，可是我们把它忽视了。所以呢我们呢我这次呢就是那个圣经到底是讲的什么呢，我特别把这一讲呢给列出来，就是说第44讲啊，圣基督徒和高尚的人啊，不仅仅是基督徒的，你可以不信耶稣哈，对不对，你接受不了啊这个，但是呢我要求你啊这个什么就是提倡你什么呢，你是高，只要你想成为高尚的人，那你要过这个信望爱节行的生活，五大方面好不好。那么呢我讲这个就是说圣经到底讲的嘛有50讲啊，你也可以成为王牧师50讲了。 OK，这50讲呢讲了些什么呢，前面呢我都做一个摘要，也是我讲这个一个习惯啊，给你一个提示啊。那么我们讲那个人生的终极目的是荣耀神是吧，那么呢这个还有呢那么要树立有神和神造世界的世界观是吧，还有呢天赋人权，神就是神赋人权对不对，那么呢这个我们现在讲的普世价值是吧啊，自由平等人权是吧，公平正义和平啊，这个啊生存发展是吧，哎这些基本的人权是吧，这些基本的人权呢是我们讲的是普世价值是吧，这些普世价值呢是神父的价值，神是他的守护者，哎神是他的促进者是吧，我们讲这个道理。那好了，那么现在呢我就特别给大家呢讲这个，就是基督徒的这个和高尚的人呢需要过信望爱节的行这样的生活啊，关于圣经这个道理啊，我现在今天呢想这个，因为这个题目比较大，挑战比较多，我想做一个非常短的祷告啊，求圣灵在这光照我们啊。主啊，我们感谢你，求你今天使用你的仆人，然后呢借助这个机会真的把圣经到底是讲的什么这么一个大的题目里面一个重要的一个发展啊，就是这个基督徒和高尚的人都应该过信望爱节行这么一个生活啊，把这个呢让我们把它讲清楚啊，然后让更多的人理解这个道理，通过这个
明白这个神啊，这个圣经到底是讲的什么，让这个世界更加美好，也让我们能够通过这个讲节，用你的话语，然后荣耀你的名。以上祷告奉爱我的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OK， 那么首先说哈，这个我讲这儿这个信 ，OK， 我们讲这个信啊，圣经常常讲这个信，但是很多人可能并不明白这里边这个信到底在说什么意思。我的理解是，这个信呢，人要有信仰 ，OK， 而且这个信仰是正信 ，OK， 你不是那个佛教，不是那种无神论，不是其他各种各样的啊，对不对？对不对？我们说不是共产主义理想啊，不是这个信，而是什么呢？人要有这个正信，正信的信仰。哎，那么这个希伯来书啊，怎么讲呢？希伯来书第十一章第六节，希伯来书是这个新约的27卷书中其中的一卷。那么希伯来书的作者不是很明确，但是希伯来书讲了一些其他经卷没有涉及到、没有强调的内容。那么这个强调内容呢，它都特别强调这个信的重要性。那么是在这个希伯来书第十，它这个信心的篇章里面，特别第十一章第六节是吧 ？OK， 他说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悦 ，OK， 而且因为到神面前的人必须信有神，且信也尽他赐赏赐那些寻求他的人。上下文很多了，不太说太多的。那么我们就拿出这一句来哈，讲解他这个事情哈。看出这个人要有信仰的道理啊，人是个仆，这个出生出来要活着，活着以后经历各种各样的事情，要做事儿，哎，要生儿育女，最后的时候停止呼吸心跳，什么呀？如果信耶稣的，到了天国进天家了，是吧？不信的，到那时候变成二氧化碳和水就完了啊，就是完了，对吧？但是这个过程当中，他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悦，神是造万物的主。神按照他的形象和样式来造人，我们每一个人，不管你信一眼神不信神也好，你都有神的纯善、纯真、纯美的形象和样式啊，在你这里面，对不对？那么呢，你呢？人非有信，你对不对？在你心里，在你脑子里，你有信心，有信，有相信有神，相信神创造你的主。相信神啊，他是掌管一切的，你应该敬畏神。OK， 我们这里特别是讲人非有信，那就是信，你要信这位真神，你要信这个道成肉身的真神耶稣为你的罪死在十字架上，对吧？就是信。OK， 如果你不信有神啊，你没有信心，没有这样的信心，对不对？没有这样的信心，你就不可能是吧？讨神的喜悦。讨神的喜悦，神他可以也有好有恶了 ，OK， 能不能让神高兴啊？神能不能接纳你啊 ？OK， 能不能接纳你啊？问题就在于你有没有信有神，你信不信他的独生子耶稣？啊，有些人说，因为呢，你要到神的面前来，你必须和神和好，因为你原来的时候是个罪人，你不信这个，不信耶稣，你就没法和他和好，那就不能走通过耶稣这个桥。从桥的左侧走到桥的右侧 ，OK， 从一个罪人被神赦免罪以后成为义人，来成为义人，对不对？那就先生说，所以你要信到神面前来，你必须信有神，而且信这个真神，信这个真神，信耶稣这位神，生在拿撒路的，为人的罪死在十字架上的耶稣，你的罪他已经为你替代了，你要和与神真神和好，求神原谅你的罪过的话。那么你必须信耶稣，信有这位神啊，让他作为你的救主。OK， 所以说这就是这个意思。OK， 所以呢，人要有信，我们要有过这个有信仰的生活。那么有了这个信以后 ，OK， 你说这个信仰了，你的大脑改变了，你这个人就跟着改变了，从一个罪人变成一个义人了。OK， 从一个神对立的人变成一个和神和好的人了，从这个一个死人变成一个活人了，是吧？所以在这种情况下，那么你就成为一个有信的人，好不好？那我们再要看啊，那么你要有信了，然后你寻找就寻见，是吧？你寻找寻见了，那么神就会赏赐你啊，众多的人都得到了赏赐。我希望你也成为这样的人啊，我就是一个得到赏赐。这是说讲的这个信仰要有正信，唯一的信耶稣。OK， 耶稣 ，OK， 好，这个 OK， 那么呢，
那第二个，要人要有信心、盼望和爱心啊，这三个啊，信心啊，要有信心。这个信心呢，是在耶稣基督身上，不是我们办什么事我们能办，我们有这个信心，对不对？我认为我几个小时开着车，我一定从多伦多开车到温莎，是吧？啊，按照目前的交通状态，我应该三个小时能到，是吧？不是这个意思啊，这里的信心啊，是讲的是我们对神这个信。啊，我们对神的信心，就是凡是这个，所以在哥林多啊前书啊圣经内书啊，他这个十三章七节和十三节，他是这么说的啊，看那个七节啊，这个哥林多前书第十三章被称为爱的篇章，那么这爱的篇章也是神的篇章，这在这写的非常的棒，非常的漂亮啊。OK， 我也讲过几次这个道。OK， 那么我们今天回过头来看一下这个第七节的，凡是包容，凡是相信，凡是盼望。凡是忍耐，对不对？那么这里面就想想，凡是相信，不是杂七杂八的事，什么都相信。英文翻译成是 always believe， 但是 always trust， 它不是 believe， 它用的 trust， 对，就是不管在任何情况下，任何时候，我们都相信这位神。我们在任何情况下，再困难、再困苦，遇到什么挫折，哎。别人在这个时候怎么攻击我，我们也相信耶稣，然后我们也相信耶稣，因为我们认为这位神他是永恒的，他是永远不变的。我可以顶过现在的苦难，现在的苦处。你是瘟疫，你也是失业，你也是家庭的一时的闹不和。很多人啊，在家庭啊夫妻吵架的时候，心里非常的痛苦，在这个时候就说出来，我们离婚吧，我们过不下去了。哎，为这个争吵啊，因为这个争吵啊，当然因为有这个结婚协议书，也结婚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他们没有分，没有分开哈，是没有分开。OK， 那这里就说呢，那么我们讲的什么呢？要相信啊，要相信，要有这个信心，要相信耶稣，就是因为有信相信耶稣，他们最后和好啊。有一个姊妹啊，她说我们。如果这个我们的婚姻如果不是相信耶稣的话，相信我们自己也是罪人的话，我们这婚姻离了10次、20次、30次甚至100次了。但是因为相信耶稣，他们就坚守，凡事相信，最后的时候神就差派我 OK 把这个道理分享给他们，夫妻两个经过一两个月的时间和好了，到现在很好，感谢神，哈利路亚，是吧？凡事相信，你要相信，对，要相信耶稣，哎，还有呢，凡事盼望，一样，总是相信，总是有盼望，在任何时候都有盼望，啊，在任何情况都有盼望，啊，这个盼望就是相信神会引领这个路，神是掌管万有的路，寻找就寻见，叩门就开门，哎，对不对？我们常常遇到事情的时候，就可能觉得无望了。我在人生当中啊，经历了，在2008年的时候，我这个中国考大学，上研究生，读博士，然后到北大工作，到多伦多大学移民，方一路走来哈，都是啊开路，都是总体来说遇到困难以后都能克服了，啊都能克服了。但是最后的时候啊，2008年发生金融危机，正是我要晋升教授的时候，是。可是那会儿金融危机了，基金下不来。那怎么样？教授的职位没了，对不对？在人生最好的时候，教授的职位没了，怎么办？凡事有盼望，神就会开路。OK， 我们去做医生，把医生考下来。OK， 差一点做了医生，对不对？我们去读书读神学，一直想做神的仆人，做传道人。OK， 把神学读下来，啊，花了4万，对吧？读下来了。OK。就走过来了，对吧？等你走过来的时候，相信了，是吧？你就有这个盼望。我们最大的盼望，基督徒的盼望什么呢？是耶稣基督再来。那是我们在地上的生命是短暂的，他再来的时候才是接我们到天上去，才是永恒的。我前面现在日子都过得不太好，但是我有一个盼望，我有这个信心，耶稣基督会再来。到那个时候，我相信。我只按他的旨意去做，那么一同和耶稣基督一同作王，进了第一批复活的人当中，哎，
提前和主耶稣一起1000年做永恒的生活。所以呢，那么基督徒要有信，要有盼望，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要有爱。所以在这个哥林多前书13章13节的时候，如今长存的有信、有望、有爱这三样，其中爱是最大的。什么事情呢？有重有轻，有比较， OK， 有比较。那么呢，在保罗看来，在他的书信里说的非常的清楚，对不对？信心是基础， OK， 盼望是耶稣基督再来，是活出这个信心来， OK。 那么呢，爱是最大的，爱是神，神就是爱。当我们排除了一切，我们手里，我们脑子里把有这个爱的时候，有神的时候，哎，无条件的爱的时候，那我们的信心必定加添，那个必定加添。那么这儿他说了，这个说那个凡是包容，凡是忍耐，包容忍耐都是神的爱的表现。哎，当然呢，你能够啊包容，哎，我们不是包庇罪恶，对不对？我们不是包庇这个一些邪恶的不好的东西，是吧？那么包庇包容这些不同啊，包容别人这个对我的这过节啊，是吧？不是过节，包容别人的软弱，对，我们不能要求人和人一起才一样，对，我们常常夫妻争吵的时候，也是因为对方啊不能包容，你就是不对，你就是错了，对，相信吧，很多情况是不同啊 ，OK， 是做的不是让你不太如意啊。不见得是真的不真的是真的是有多大问题啊 ？OK， 这是我们说的人啊，基督徒啊，一些高尚的人都要有信仰 ，OK， 有信仰的人生还有望有爱，还有很重要的 ，OK， 那是什么呢？圣洁 ，OK， 这就是说我们过的生活，它的道德标准啊，他神喜悦我们什么？神喜悦我们什么？神喜悦什么？喜悦我们圣洁。在我们这个现代社会里，这个尤其重要。你看那吸毒的、同性恋的，还有那个这个乱七八糟的、这个乌七八糟啊、整人的、下三滥的东西太多了啊！把这种东西乱下三滥的东西，不仅是在国内，还拿到全世界来做啊！那下三滥的东西什么不圣洁，对吧？啊，对吧？这个这次这个大瘟疫不是天，不是本能的，就是这么一回事啊！这里面有很多不圣洁的东西啊，咱们说那么多啊，我们看着圣经怎么说的，要过圣洁的生活，怎么说啊？圣经啊，它到底讲的什么？在这个利未记第十一章第四十四节，11章44节啊，他说：“我是耶和华你们的神，所以你们要成为圣洁，因为我是圣洁的，你们也不可在这地上爬啊，地上的爬物污秽自己。”地上各种的爬物啊，可能讲的是老虎啊、狮子或者是蛇之类的啊，我们这可以想成撒旦魔鬼啊，可是说一些这个地上的有一些这个不三不，就是说不圣洁的人啊，不圣洁的人是吧，对不对？他们说神他自己是圣洁的， He's holy， OK， 他是这个他的内心是他都想正的事，想义的事情，对不对？他是圣洁的，他不做那种这个 OK， 同性恋，他不去赌博，他不去这个去玷污自己的身体啊，乱饮啊，那就乱饮，对不对？那有的家里啊，啊，这个就有产生这种情况，有的人啊，把这种事情啊，找个小三小四的当成美食啊，啊，诬陷别人当成美食，这就是都是不圣洁的，那都不圣洁。所以神是圣洁，他要求我们圣洁。所以亲爱的弟兄们，亲爱的朋友们 ，OK。那对你的自己，对你的亲人，对你的儿女们 ，OK， 要求圣洁，啊，要求圣洁，对不对？我们自己要行出来，而且啊，我们在这个国家制定法律的时候，就要通过投票去决定的时候，那这个投票虽然不是完美的啊，但是呢，目前是人类社会民主国家通常采用的一种方式。啊，决定政府事务的方式，他们有时候通过投票解决，是吧？如果通过那些不圣洁的时候，那么你要站出来 ，OK， 敢于发言 ，OK， 采取了写信啊、投票啊，各种各样的东西，甚至可以影响的议员啊，是吧？让他们按照圣经的教导，尽可能这个圣洁。也有的宗教啊，他们那个不圣洁 ，OK， 有的人不信的，他们什么都可以做 ，OK， 他什么都可以做。这是关于这个圣洁啊，很重要啊，很重要。那么那先看一个啊 ，OK， 要我们要。
我们基督徒啊，还有一些啊，我们要成为一个行动家啊，行动家。那么我们有这个信仰，就会产生我们的思想，有了思想以后，就会产生我们的行为。平常比较恒定的这个做事的方法叫行为啊。那么呢，我们要成就某些事情的时候，一定要行动。那么这个行动现在呢，可能是我们具体的用手去做，要去有的是需要通过金融啊，通过一些信息是吧？对不对？也有的是通过一个这个你像这国会啊，去过通过立法是吧？它都有一个行动啊。OK， 那么这个行动呢，我们呢现在什么呢？都这个就在产生结果。OK， 通过这个信仰、思想、行为、行动、结果。对，那么我们要改变这个世界，我们要是光是盐，要做光做盐。OK， 要把我们的信心活出来，怎么着？我们要成为行动家。那么在这个雅各书啊第一章呢第十四节啊，他怎么说呢？他说：“我的弟兄们，若有人说自己有信心却没有行为，有什么益处呢？ OK， 这信心能救他吗？身体没有灵魂是死的，信心没有行为也是死的。”那么雅各啊，他把这个信心和行为啊，他做了个对比啊，信心和行为之间的关系啊，对，怎么去信心来这个行为来验证信心？那么信心呢，怎么行出这个行为来？如果这个信心行不出行为来，那就是啊没用的啊，就是死的。你看讲这个道理。那么我们现在什么呢？把这个继续理解，圣经到底讲的什么呀？它圣经不可能包罗万象，所有的东西啊，就是圣经有的东西肯定是真理，圣经没有的东西它已经是吧，可以通过圣经的真理推论出来的啊，通过圣经的真理，圣经里边该概括出来的东西也是真理。比如说我们三位一体神，圣父、圣子、圣灵，圣经里找遍全书全圣经，从第一章到最后一章没有找出这个，但是它还是真理，而且是基督教的最重要的最核心的真理。 OK， 为什么呢？从里面概括出来。 OK， 那我们现在呢，基督徒啊，我们要成为一个行动家。 OK， 我们要敢说敢干敢做啊，敢说敢干敢做，对不对？那只要是按照神的旨意，人满足神的心愿，讲耶稣啊，讲公义啊，讲怜悯，讲宽恕，对，讲正义，讲和平，是吧？耶稣他是和平之君，对吧？对对，那么呢，你就去行去做了啊，一定要付诸行动。我们要早起啊，对，我们要祷告啊，对，祷告目的什么？和神沟通啊，对。那么我们要读经啊，读经什么？要把真理啊，不断的温习啊，要悟出新的真理的，防止他忘啊，对。OK， 那么呢，那么关键是我要行动啊，要行动。那么这个行动可以在家里，可以在教会里啊。现在呢，就比如说我们现在是瘟疫期间哈，那么教会是受到很大的这个摧残了 ，OK， 破坏了 ，OK， 那么是撒旦魔鬼的诡计啊。那么在这种情况下，那么如何在这种情况下，那么我们利用网络好好去崇拜神，来让教会呢在新的这个社会生态下、新的环境下如何生存发展来传媒，所以是很大的挑战。那么在这个时候，需要牧师，需要我们的同工啊，需要我们主内弟兄姊妹齐心协力，哎，啊，然后一起来做。OK， 我们看到有的教会，那么在疫情之下啊，没有倒啊，然后这个学到了新的东西啊，然后教会从团契啊，还有崇拜啊，然后各方面呢更加发展壮大。OK， 也有的教会因为这个事儿可能消亡了。OK， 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们真的是需要神啊，仰望神，对不对？然后呢，齐心协力。然后成为一个行动家，行动起来，在家里行动起来，在教会里边，在社会上行动起来 ，OK， 为耶稣基督做大事，好不好？好，我今天呢，把这个基督徒啊，要这个高尚的人啊，圣经到底讲什么呢？要过一个信、望、爱、节、行的生活，给大家做了一个分享，希望你喜欢，转发、点赞，然后呢，传播给你的朋友、你的家人，是吧？那么右下角呢，有个 Subscribe。YouTube 上啊，油管上，那只要一点，那你就成为一个订阅者啊，然后能够帮助本频道传播福音啊。好，再见，谢谢。